是在地新闻，好啦，乡亲啊，继续要来讲这个轻度风台米克拉的卡手真紧，已经伫早起的7点来登陆到中国的福建，气象局嘛已经伫下晡的2点半来解读到米克拉的风台警报。不过气象局嘛针对16个县市来发布到豪雨甲大雨的特报。另外，这个日本南边的海面佫出现一个热带性的低气压，对台湾是不是会造成影响？气象局讲爱佫观察。 哇，你嘛介海呢？全伫海中季风季影，伫海面顶悬向前航行。米克拉风台打造尔东港外海风雨嘛佫真大，但是威胁佫较大的是金门。透早国内线的班机就取消45班。 很担心，我们超担心的。然后我们就一直在看官网，就是会不会正常起飞这样子。米克拉风台来了真紧，嘛走了真紧。30透早7点登陆中国福建，但是后壁一大阵的低压带，水汽一直入来台湾。 在本岛地方持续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哦，风力上还是蛮大的哦。预期在中午过后会有明显的午后热对流发展起来，因此我们预期在中部以北，尤其是大台北地区、桃园地区以及中部以北的山区，可能中午过后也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可能性。有15个县市雨会一直落，屏东县还有台东县可能会落大雨。另外，对台北市、新北市还有桃园、新竹、苗栗，一直到台中、南投、云林、嘉义、台南、高雄、澎湖、金门，拢有大雨的特报。沿海地区可能有大雨，但是同一时间，日本南边的海面又有一个热带性的低气压，未来敢会变风台，或者是影响到台湾，爱搁并行并看。